大家好，欢迎回到这条船上。OK， 好的，那感谢大家对上一支采访影片，其实算是广受好评，大受好评。其实很多人都想知道运动员的想法，就是有一些私讯，就是很感谢说他们在影片当中看到了一种我们说传承分享。那今天我要带大家来看一下蜻蜓急流第一人称视角看出去的样子。毕竟这不是大家都看得到的，甚至就算你会划船，这种景色你也看不太到。所以今天我就让大家看看选手们看出去的景色到底是怎么样。我们废话不多说 ，Let's go！那这就是简单的一个蜻蜓视角介绍。如果喜欢，欢迎跟我说，我带你们看见更多蜻蜓选手的世界。我们下次见，拜。